今天你生日，给你买个蛋糕吧。晚一点再去吧。为啥呀？五点之后打折。哦，好。我要我们在一起天长地久。我们分手吧。为什么？我就是个二流子，我没钱，我什么都没有。梁笑，别走！别走了，梁笑。操！你说的那些我都不在意。你不在意，我是个男的，我在意。安琪，你怎么了？你去医院看看胃吧。没事儿，我就是吃太辣了。那以后我给你煮粥吧。你不走啦？安琪，对不起，我把自行车修好了，明天我去送外卖。好，再见。四辣椒比赛，第一名笔记本电脑，第二名电皮仓，第三名比赛开始。安琪，你干什么？第几名？什么？第几名？第几名？第几名啊？第二。太好了！啊，这行车早就该换了，有了电瓶车，你就不用那么辛苦了。我真没什么，喝点粥就好了。以后我们会越来越好的。误会误会，姐姐别多想，阿飞是不知道送你什么花好，我们正商量呢。下次送花千万记得别写名字。既然你都知道了，那我就不瞒着你了，你现在已经配不上我了。你出国留学，我等了你四年。以前是以前，你不就看我现在有出息了，图我的钱吗？图你的钱？你出国的钱都是我出的。那可是你自愿的。对呀，姐姐，你可不能赖着我，亲爱的。闭嘴！海龟上岸就不会说人话了是吧？你这样的人，我确实高攀不起。你听说过垃圾桶吗？又臭又能装，还是你适合他，姐妹。你听说过中国功夫吗？你给我的药！你这个药！